萱草花语。萱草又名忘忧草，代表忘却一切不愉快的事。它的第一个花语是遗忘的爱，第二个花语是放下它，放下忧愁，隐藏起来的爱情。萱草又是中国的母亲花，适合送给母亲，以此来表达自己对母亲的爱意。萱草是百合科萱草属的一种多年生草本，具短根状茎和粗壮的纺锤形肉质根，原产于中国、西伯利亚、日本和东南亚，适应性强，喜湿润也耐旱，对土壤选择性不强，以排水良好的湿润土壤为宜，可在田坎、水沟边、住宅旁等区域分株繁殖。萱草花色鲜艳，绿叶成丛，极为美观，园林中多丛植或于花茎路旁栽植。